自我实现预言，那就是呢，美国越处心积虑，用尽一切心机要拖延统一的发生，结果反而呢越刺激统一提早实现。我不左右摇摆，只说真话。我要上下求索，走出正道。我是王炳忠，王炳忠来了。我是王炳忠，王炳忠来了。今天呢，要跟大家好好谈一谈，那就是啊，在二十大呢已经顺利圆满落幕的此时此刻啊，在美国又掀起了新一波炒作大陆武统、所谓中国威胁的浪潮。那么这一波浪潮呢，主要呢是开端于美国的现任国务卿布林肯，就在前不久二十大还在召开的时候啊，他就突然呢又开始说起，他说啊，这个大陆呢现在的整个啊要统一的步调和这个进程呢已经大大提前了，随时可能发动武统。也不再像过去一样啊，也就是美国国内呢，大概呢这一两年来的共识啊，认为说呢，大概大陆呢会到2027左右啊，才会具备武统的能力，才会执行武统。那么布林肯说呢，已经不是如此了，现在呢整个时程都已经提前了。那么呢，无独有偶啊，就在这个布林肯他讲完之后不久啊，美国现任海军将领也跳出来来附和，说，哎，这个布林肯讲的对呀，还要大家呢特别注意，所谓2027这个说法，只是说大陆呢最晚会在2027来实现统一，而不是说一定会拖到2027才执行统一。所以我们看到啊，现在美国好像又开始新一波啊，这个很急着呢，害怕大陆会不会随时动手这样的一个论调。那么我们来看看呢，到底美国人讲这个话背后是有什么样的一个居心？为什么要开始又炒作这样的一个论调呢？首先，我们要先回过头来看呢，这个所谓2027的说法是怎么来的？我们到目前为止看到呢，公开说这个理论的呢，应该啊是最早在2021年的时候啊，当时美军的这个印太司令戴维森他先出来讲这个话。他说呢，根据美国内部的各种情资，那么呢，经过他们的专业评判分析，认为说呢，大陆呢大概到2027左右啊，整个啊这个武统台湾、控制台湾的能力呢，会趋于呢这个全方位的成熟，所以呢，他们认为说大陆应该是在2027来执行统一，并且认为说呢，2027是这个大陆呢建军100年，也是呢这个大陆呢从二十大要迈入到21大这样的一个历史的里程碑，所以他认为说呢，应该是在2027是一个动手的窗口。这是戴维森，也就是当时美军的印太司令，他的一个看法。那么呢，这样的一个看法呢，经过了一年多，在美国国内呢，可以说呢是充分的被讨论。那么最近我们看到呢，大概呢是在9月份左右呢，当时又出现了一个消息，那就是呢，美国现任的中情局长呢，他也做出了一个判断，他说啊，这个呢，美国的情资掌握啊，大陆领导人要求大陆呢必须呢要在2027年以前来掌握呢全方位用武力可以来控制台湾的能力。所以听起来呢还是把这个关键的时间节点呢落在2027。所以呢我们就先来探讨了，为什么美国要说这个2027呢？其实我觉得有两个原因呢。第一个原因，那就是呢，确实美国他们根据他们手上掌握的一些资料，认为说呢，以现实条件分析，大陆呢可能是到2027才是真正啊能够呢非常掌握啊这个武统台湾的能力条件全方位的成熟，或者应该说呢，大陆内部认为啊2027会是呢可以将成本降到最低，这是美国他们自己的分析啊，我强调这个是美国自己的分析，是不是如此呢？我们不知道啊，这是美国的分析。不过呢，还有另外一个原因，第二个原因，那就是呢，有的时候啊，讲这个话未必真的是美国掌握到什么情资，更多呢，可能是故意的要引导大陆这么想。也就是呢，美国已经感觉到呢，最近几年美台的不断的勾连、不断的挑衅、削弱意中的内涵，那么造成大陆内部呢，开始觉得说统一被迫得要提前了，所以呢，现在故意放这个话。说啊，美国掌握资料，认为呢，大陆要到2027，这个武统的条件呢，才会最具备、最成熟。实际上呢，是故意这么讲，希望啊，可以刺激大陆内部呢，开始自己产生啊一些认知，认为说，对耶，我们真的必须再忍忍呐、啊，这个战略定力啊，至少呢，要到2027，我们的各方面条件才会真的具备。
才会真的成熟。所以啊，美国人是故意放这个话，希望呢有点像是认知作战一样啊，来让大陆内部呢产生这种认知。就好像啊，过去我们看到呢有不少美国的这些对台对华的战略学者呢，他们也公开的写了很多分析文章，他们就认为说，现在啊要用武力和大陆呢这个强硬的对冲，以武力来这个所谓呢我们讲恫吓大陆不敢动手呢，已经是越来越难啊。如果说大陆呢真的呢铁了心认为说啊这个武力呢是必要手段的话呢，那一旦大陆决定动手啊，他是不会害怕美国的这些所谓的恫吓的。所以最后呢只剩下一招，那就是呢干脆让大陆内部啊自己觉得我们呢不要太早统一，否则可能会影响大陆的经济发展，可能会对大陆的其他方面的啊这个利益呢有所减损。于是呢开始形成了所谓啊太早要解决台湾问题对大陆发展不利这种谬论。我想啊，这个是很多美国学者呢他们都公开讲过的，美国公开告诉你，我就是用这种方式这种话术希望让大陆能够呢产生这种认知。所以呢以上两个理由是为什么美国这两年来呢一直炒作所谓2027这个时间节点的原因。那么我们再来看了，现在呢又开始出现，比如说布林肯，比如刚刚我给各位讲的啊，这个美国的中情局的副局长，或者呢是美国的海军将领，又说，哎，警告大家，这个2027只是说最晚，不代表说大陆一定要拖到2027才会实现统一。那么为什么现在又有这个最新的讲法呢？我认为呢，第一个原因是美国呢也想要探测看看啊，故意放这个话出来，说大陆可能会提前，那么呢来测测看大陆方面会不会有什么反应，那么呢从这里可以再得知更多相关的情资。那么第二呢就是呢啊这个仍然啊是这个美国呢他认为说现在呢把话提早说破，是不是就能够阻挡大陆呢在短时间之内就执行统一。但是我不得不说啊，这个其实呢是非常啊这个讽刺的一件事，那就是美国人呢他的目的是希望啊让大陆呢可以延缓统一的进程，最好不要这么快实现统一。但是呢往往啊我们说自我实现预言，那就是呢美国越这么讲越处心积虑用尽一切心机要拖延统一的发生，结果反而呢越刺激统一提早实现。那就是包括美国不断的炒作这些中国威胁论，又或者是从我们看到呢在八月份所发生的佩洛西窜访台湾，实际上呢才是真正让这个统一可能真的提前的关键原因。如果没有佩洛西的窜访台湾，也就不会有该月我们看到呢这个解放军前所未有啊距离台湾如此之近来展开特别的军事演练行动。所以美国人用尽一切话术也好，或者是各种呢认为可以恫吓大陆的手段，结果恰恰反而造成大陆统一的这个进程确实提前了。因此对我来讲啊，我觉得是福不是祸，是祸躲不过。我们知道美国人不断炒作大陆呢要提前统一这件事背后呢是有许多的这个坏心思，是有故意的要来摧毁大陆的形象啊，要来炒作中国威胁等等的坏心思。但是呢如果美国真的呢就是要这么干，如果美国真的呢就是铁了心要不断继续削弱一中，利用台湾制衡大陆，那么这件事啊这个也是躲不过的，终究呢还是要见真章。所以呢我们要清楚知道美国人讲这些话的背后原因是什么，同时我们也要知道如果最后统一真的提前了，那责任啊或者说原因啊是在美国啊。因为呢原本大陆所想的统一，那是希望能够争取啊最大的条件让和平统一能够实现，让相关的统一的条件呢是能够水到渠成，是能够慢慢的自然形成的。那如果最后呢这个形成的是用比较强硬的必要措施来实现统一，提早的完成统一，那恰恰是美国所逼迫出来的。所以啊我们可以说祸兮福之所以，福兮祸之所伏。这个到底是福还是祸，究竟呢是美国的一个这个坏心思所造成的一个我们讲的兵凶战危的祸端，又或者最后反而成为了我们可以一举实现统一的契机，我想啊这个完全就在领导人的智慧如何来拿捏，也是我们要好好的来发挥中国智慧，让我们了解到福与祸都是一体的两面。美国自我实现预言恰恰也让我们得到了统一一个非常好的窗口期关键期，2027之前如果统一真的实现，或许其实它的大帮手还是美国。从某个角度来说，这样讲似乎也有它的道理哟。